最近，南中国海主权争端持续升高，菲律宾政府向北京当局提出抗议，越南外交部放出将军事介入的狠话。北京官方媒体则说，中国的克制不可能是没有限度的。台湾将海军陆战队派驻南沙离岛，美国国防部盖茨6月4号警告，南海领土争议可能引爆冲突。越南外交部近日高调召开记者会，指责三艘中国海监巡逻船5月26号在南海干扰越南油气测量船勘探，割断测量船的海底电缆，声言越南海军将动用一切必要手段捍卫领土完整。北京方面回应说，越方在中国管辖海域作业违背了两国就南海问题达成的共识，敦促越南停止制造事端。而越南传媒又传出，越南4艘渔船5月27号在南海遭3艘中国船只开枪恐吓。6月5号，越南几百名示威者在首都河内中国大使馆前集会，抗议中方在南海侵犯越南主权。这样的示威活动在这个共产党专制国家是很罕见的。另一方面，6月1号，菲律宾外交部召见中国大使馆代办，抗议中方在南沙群岛建立哨所、设钻油台。中方回应说，这些活动是在中国领海进行的。菲律宾当局指出，中国船舰或飞机最近侵入南沙群岛海域6、7次，包括3月2号中国巡逻艇骚扰菲律宾坦油船，2月25号一艘中国战舰在南海向菲律宾渔船开火，4月5号菲律宾抗议联合国把中国主张南海主权的九虚线版图列为文件，随后中方向联合国递交照会，防止菲律宾入侵中国岛礁。台湾外交部4月18号召见菲律宾驻台代表，再度强调南海诸岛及周边水域是中华民国固有的领土，台湾控制着南沙群岛中的最大岛太平岛，台湾4月底调派海军陆战队驻防太平岛。去年中国宣布南海主权为核心利益之后，美国国务卿希拉里表示，解决南中国海水域和岛屿争端关乎美国国家利益。台湾政治大学国际关系中心研究员严振声认为，美国自去年以来所采取的亚太战略调整，是东盟国家敢于在南中国海问题上采取更为主动，而且是有可能冒犯中国的措施。是美国愿意跟越南啊有一个比较进一步的发展。美国在去年啊，那对中国整个政治、经济、军事力量崛起之后，美国似乎回到啊，我们讲说是既交往，但是又希望能够围堵中国。第10届亚太安全事务会议6月3号到5号在新加坡召开，美国国防部长盖茨在会上表示，美军将扩大在亚太地区的军事介入，将东南亚和印度洋纳入美军活动的范围。盖茨警告说，南海问题正在复杂化，除非有关各国采纳和平解决争端的机制，否则南海领土争议可能引爆冲突，而这种冲突对任何人都没有好处。中国国防部长梁光烈5号在会上表示，中国与东盟各国在2002年签署了南海各方行为宣言，确认通过双边谈判和平解决争议。他呼吁各国不要人为制造敌人。而就在梁光烈讲话的当天，越南和菲律宾都宣布了采购军备和舰艇，为加强在南海的军力部署。因为这个社会制度啊和这个意识形态的不同，来判断别人的，来猜测对方的意图，这样呢很不自觉的各方都陷入一种互相的戒备，甚至发生军备竞赛的这种事态，这就是各方都不愿意看到的一种局势。由于南中国海是重要的运输航道，蕴藏丰富的石油和天然气，有争议的各国海上冲突、撞船开火频频发生。中国和越南于1974年和1988年爆发海战，中国与菲律宾也于1995年因美济礁事件爆发海战。据史料记载，大唐贞元5年，南海诸岛就划归琼州都府管辖，自唐宋元明清以来一直列入中国版图。1939年，日本侵占了南海诸岛，二战结束后，中华民国1946年接管了西沙群岛和南沙群岛，并在岛上矗立主权碑。新唐人记者李元汉、周平综合报道。